有鸟后的迷惑行为。当我洗完手，总是忍不住我的身上弹弹；当他打哈欠，我总忍不住。手机的铃声全部是鸟叫，甚至我的牙刷。你能给我新牙刷录个语音包吗？说点好的就行，开始你的表演。你说啊，不给我面子是吧？上次阿贝也是不给我面子，你知道后来怎么了？识时务者为俊鸟，对着我的骨传导牙刷，再给你一次机会，说好听的。